您可以跟孩子说关于昨天、今天和明天，去帮助他们学习时间的推移。举个例子，您可以问，你昨天做了些什么？孩子可能说，我骑了我的脚踏车。然后您可以说，是的，今天我们将要做些什么呢？他们可能说，我要去帮你煮饭。然后您可以说，是的，明天我们将去拜访你的表兄妹们。有这样的对话，可以帮助孩子了解昨天、今天和明天的意义。